好，那这个界面的数据呢，我已经搞定了。我们接下来呢，我们要先看一下我们早前的这一段代码。我在这个第二个界面里边呢，我跳转的时候呢，我是这么指定的。好，我这个跳转呢是有个叫 start 指定一个 instance。好，这个 instance 的地图呢是这么写的。好，不过呢，回想一下，我们早前在学第一天这个写应用的时候啊，里边有一个叫做一键呼叫这个 SOS， 那我要把它先导进来了。先导进来，我们看一下里边有没有一个跳转。好，那导进来，我找一下我的应用。好，在第一天里边有个 code， 不过这第一天的 code 被我拿出来了。第一天的 code 叫做这个一个兔子，啊，叫一件呼叫他而已。啊，我不懂你们这边叫什么字啊？一件呼叫什么？啊，那我们看一下里面也有个启动的这个代码。啊，不过这里面启动的代码跟我们不太一样了。我们现在呢启动的代码是直接在 instance 里面直接写了一个说你从哪跳转到哪呀，就这么硬生生的写了。上一次我们直接启动了什么一键呼叫其他人的这个代码呢是，哎，在 instance 里面呢没有指令，是一个空的过程环，但是呢我们通过了一个 action， 还通过了一个 simple 呢，这么启动每个界面。好，但是这两种启动方式它们之间有什么不同呢？接下来就是我们说的内容，叫做隐示意图跟显示意图。那先打开了，把笔记写上。这个叫做隐示意图和显示意图。好，那这个呢先写一个，先写一个显示意图，下面写一个隐示意图。好，那显示意图是什么呢？它就是能从 instance 上直观的发现或者是看到跳转到哪一个界面。好，那隐示意图呢不太一样了。隐示意图是要指定，要指定 action， 指定 action， 动作，动作还有这个什么 data， 这是一个数据的，好，来达到跳转的，跳转的目的。啊，不过呢，我们从这个上面啊，你是根本看不出来你要跳到哪个界面的。我只是把这个 action 动作还有一个 data 呢，告诉了系统，由系统呢去执行这个 action， 执行这个跳转的动作。好，那这个隐示意图跟显示意图，那它一般呢用在哪呢？在这里写下了，就是他们的应用场景。好，这个应用场景呢，一般是自己内部跳转的时候用显示意图。啊，这个隐示意图呢一般是应用，啊，一般是自己或者叫跳转到其他应用中的某个界面，或者是其他应用，或者是自己的应用界面想被其他应用打开。好，那这个时候呢，你注册的时候呢，一定要使用隐示手法来注册。好，那说归说，我们要去写代码了，看一下这个显示意图跟隐示意图它们之间有什么区别呀？好，在这呢，做出来一个名字应用。啊，这个叫做打开界面的两种方式。好，那就来这个框点 ID 推码点上 open。好，那应用这次来说呢，这个布局我要修改一下了。上边呢，给它来一个 button 的。好，来开门。好，这方显示文字叫打开界面领域。好，那这里边呢，给它换成一个 linear 的样子。
冰冷的，哎，好像冰冷，冰冷的没样子。下面呢也是冰冷的样子，啊，我说基本上给它改成一个活体口吻。好，这里面来一个 unclick release， 叫 click release， 拷贝拷贝再拷贝。好，另外给它打开界面，行了，现在是界面，行了。好，那预览一下我们的效果，这里面有两个按钮，一会儿呢我要点这个界面第一，就打开第二个窗口，它要去启动第一个界面，它点这个第二个要给我启动第二个界面，所以我要在这呢要多出来两个界面的选择，在这呢就显示一下，出来一个叫叫做 ACCIPY01， 好，里面呢加一个背景，好，叫做加个顶啊 ，FF 零零加个透明度33，啊，那指定一个开始六，啊，这个开始六呢，指定一下这个宽度和高度，那里面呢写一下文字，我是界面领域的 UI， 啊，文字呢给咱们看一下，啊，开始 size 来一个20，啊，预览一下。好，这个是第一个界面，我再把这个拷贝一下，往上拷贝，这个方面再来一个 activity， 行了。好，那当然里面的文字要给它改一下了，在这方面是我是零二界面的 UI， 颜色呢也给它改一下，小零零零 FF 这是一个 RGB blue 的。好，那我要在这呢做出来两个界面了，好，这个地方呢叫做 activity， 好，或者我直接叫 first 吧。好，还要进行一个类，这个类呢叫做 activity， OK， 先进行一下。好，里面呢指定一个 on create 黄蓝，要设置一下显示哪个界面呢？来一个 set content 的边 ，r 点上 layout 的点上叫做 activity 的领域。好，那这个地方是第一个界面，已经做好了，我把这个地方一拖放上来，拷贝一下，这个地方应该来一个叫做 second 的 activity。好，当然因为你是拷贝，所以里面的代码呀都一样，要改一下这个是啊。好，那这是我们的第一步写布局，第二步写 activity， 第三步呢要注册了。好，注册呢我就在这给它注册一下，加一个 activity 标签。好，指定一下这个 name 的是我们的 activity first。好，紧接着往上拷贝，这个是我们的 second 的 activity。好，不过呢。在这个地方注册的时候要留一点心了，如果平常啊你这么注册是没什么问题的，这么注册肯定没什么问题嘛，我们已经验证过了对吧，大家好，但是如果你想是做成隐私意图啊，这么注册不太行，隐私意图跟显示意图的注册呢有区别的。好，那这种手法呢是显示意图注册。好，下面零二呢我要让它以隐私意图的方式打开，所以呢它也要匹配一下是隐私意图的手法注册。好，这个隐私意图的注册怎么注册呢，已经要加上上边的这个因此的就是什么，加上一个意图过滤器。好，这个意图过滤器里边呢有三个标签供你选择，我们选择一个叫 action。好，指定一下名字，这个名字呢你随便写吧，你写个 ABB 都无所谓，写个 A 或写个 BB 都无所谓，但是一般呢我们都参照原来这里系统写了，好，一般就是当前应用的 Home， 好，再加上一个 Action， 然后再加上一个大写的字母，一般就叫 Open， 我如果是打开我就写 Open 啊，这地方你写什么都行。好，那写完之后呢我要解释一下这个 Intern 的这个代码了，它的用意，所以今天的话呢要说两遍，如果两遍你能记住那就记住，如果记不住的话让我自己再听试听，总共呢听了四遍。那个 instant filter 它的用意是我在安装这个应用的时候呢告诉系统说我这个界面呢它匹配这个动作，以后但凡你要启动哪个界面，哎，你在里边呢指定一个 action 动作，那么说系统会把这个 action 动作拿来询问所有的程序，问，说哥们儿，请问你匹配一个动作吗？
那个哥们说不匹配，那就说呢，再挑选下一个 MP 去询问他说，请问你匹配这工作吗？如果匹配，我就把你启动来，来推荐。这种使用隐私地图注册的手法是一个大忌，在应用安装的时候呢，会把这个 MP 呢打上一个标记，啊，它会指定这个生成 MP 呢，它就是一个匹配的一个动作，这个动作呢叫做 open。以后但凡不管是自己应用还是其他应用，只要碰到打开某一个动作的界面，系统就会把那个动作拿过来跟他一一比对，说哎，咱俩那个安全动作一样吗？如果一样，我就帮你启动起来了。啊，这个就是新产的 filter 的它的作用。啊，这个呢叫做意图过滤，过滤。好，那写完之后呢，写完之后呢，我要去把那两个方法写出来了，那两个按钮的方法去写。好，在里面呢分别写出来 public 和 void 叫做 public VALC 叫 click 叫 click0，我看一下是叫 click 0吗？啊，叫 click 0。好，那下边呢也有个叫 click 0啊。啊，这呢搞一下包，那这呢要打注册，这个叫做使用显示手法，手法启动01页面。好，下边这个呢是使用隐式手法启动02页面。好，那显示的代码呢稍稍简单一点，我就先写它的代码了，来的方法去。好，那它要求一个 int 的对象，我在这呢做出来一个 int 的对象 ，new 一个，哎 ，new 一个 ，int 的 ，int， 好，那搞一下哦。好，保洁呢，我们写这个代码呀，都直接在这写一个 list， 然后呢写上什么叫做first activity 写上 class， 我就这么写了。好，是这么写没问题，这就是显示结果嘛，让它指定显示这个隐私界面。好，那如果是隐式手法呢，请注意它也是 start activity， 也接收一个 int 的对象。好，但是呢这个地方不能直接这么写了，你要怎么写呀？这是一个地图，你告诉系统说我要启动这个地图，但是系统呢一看说你的因果里面卡了个指令，我怎么知道给你启动谁呀？所以呢里面要指定一个 int 的点上 set x，指定一个动作，说张总，我要启动的是属于这个动作的界面，请问我这该怎么指定了行吗？不能，他要求的这个地方是一个字符串。好，你这地方要写个 AA， 他就把这个 AA 啊拿到系统里面类似注册表的一个东西啊去访问，哎，请问有没有 access 叫 AA 的界面啊？如果有，我就把你启动起来。但现在呢，我们不启动 A， 我要启动谁啊？我要启动零二吧，但是零二在注册的时候叫什么呀？叫 open， 我这个把这一串全部写了呀，啊，把这一串全部拷贝一下，说我要启动的动作，我要启动界面，它的动作呢是这个叫做 open 的动作，那系统呢会把这个动作拿出来去比较，哎，在这呢找到一个动作跟它吻合了，它就把这个界面给它启动起来。啊，不过这么解呢，它还是有一个问题。还是有问题，但是我先让这个问题发生了我再说。啊，把这个往上输一点。好，打开01就没什么问题的，是01很简单嘛。但是我也得打开02，我说了，我说很不幸，你这个现在呢被停止了。好，那我们看这 local 里面呢放了一堆错。好，这一堆错说什么呀？他说叫 cross type， 原因呢是一个叫做activity 呢报了一开始说没有一个 activity 它的动作叫这个 open 的，他说我没想到，哎，不可能啊，我在这不是已经写了吗？这个地方明明是我直接拷贝的，我没有写吗？这个地方是 open 的，我在这时候也写了一个叫做 open 的，这没问题啊。啊，原因是什么？原因有同学问的话，一说老师是不是代码写的太多，经常写个 A 就好，是搞啥呀？不是，跟这个字母的多少没关系，原因是你注意听，这个隐私地图注册除了要指定 access， 还要指定一个 category， 这必须要指定的，这不指定这不行。好，所以必须要指定的一个 category。
啊，这个 category 呢指定一下名字。说老师，那这个分类我应该指定什么分类啊？我又不能指定一个 letter， 我们的 letter 是不是在那个列表里面有个快捷方式啊？现在呢，我不能指定 letter 了，我应该指定什么呢？里边有一个叫做 default 分类，叫默认的分类。那除了这个主界面呢，那任何的这个 MP 里的都属于这个默认的分类，一定要指定它。啊，我一指定它，那现在呢？我就先不写其他代码了，我就运行了，我看一下能不能找到它呀。啊，01训练没问题，02训练回点是不是也没问题啊？好，那现在呢，大家明白一个道理，就是你在注册一个 CSV 的时候，要指定一个 effort， 还要指定一个 category。啊，不过呢，我们这个代码写的还是稍稍有点不太好。那为了让它匹配哈，为了让它这个看起来更匹配一点，所以呢，人家这里写了 category， 那我们在这呢也要指定一个 category， 来一个 app 添加一个 category。啊，不过呢，由于这个 category 呢是默认的，所以呢，你在这地方啊注册不写也没问题，你写也可以啊。由于分类是默认的分类，可以不用写，不用写。啊，你写了也没问题，我的代码一定行。好，一点还行啊，是不是没问题啊？好，那现在呢，我们的演示图呢就已经做好了。啊，这个地方呢是指定造成了什么动作的界面。好，那这里面呢也写一下，就是说你的 action 呢跟 category 的两个必须要写。啊 ，action 和 category。都必须写上。好，那这个代码就已经写完了，那打开界面的两种方式就给大家都演示完了。